超超广角的这种拉伸的效果，让它更适合这种室内设计非常夸张的建筑，特别是这种弧形的建筑。其实今天真的是没想来这，本来是想去那个新开的那个 Penn Station， 结果呢上了一辆地铁，到了站才发现好家伙坐错车了，呵呵，直接就给我拉到下城区来了。哎，也行吧，刚好呢来这两个建筑过来看看拍出来是什么样的效果。因为实际上这两个建筑我平时用其他的镜头都已经拍过很多次了，所以我非常清楚我手上最广的焦段能够拍出来什么样的效果啊。我自己目前手上最广的应该就是16毫米吧，所以12毫米的焦段呢，这是我第一次看到，真的是超级超级的广。但是呢像您看这个 WTC 里边，我甚至于觉得呀这12超广角感觉都有点不够用似的，它真的里边是太大了，而且这个弧线再加上这种夸张的效果简直是太好看了。这个镜头它的两端的这个畸变实际上是非常明显的，这超广角镜头它本身就是这样的一个特点。我认为这个镜头还是挺锻炼人的，因为它的这个镜头视角是非常的不一样，稍微的倾斜一点，镜头的角度呢就会出现一个全新的视角，所以还是一个非常需要花时间。哎，这和上次咱们测那个18毫米基本上结论也是差不太多的，但是呢它比18毫米我认为还要好玩一点。18毫米说广，但是它也没有特别的广，它不会出现一种夸张的这种拉伸的感觉，但是这支镜头呢它可以出现这种感觉。实际上这支镜头是可以很容易拍出极具视觉冲击力的效果的，所以如果买超广角，我觉得12毫米确实比18毫米说实话它要更吸引我一点。当然12毫米一样不好驾驭，真的是太难拍了。现在大家所看到的这个视角呢，就是使用富士最新推出的8毫米超广角拍摄的。实际上我现在和我的相机之间距离是非常非常近的，也就十几厘米吧，超级的近。我给大家拍一下，看看这个效果是什么样的。我甚至于都没伸直我这个胳膊，所以在端它的这个过程当中呢，我会觉得还挺轻松的。本来呢我以为富士推出这样一个8毫米超广角是为了给咱们爱拍风光的小伙伴们多个福利，毕竟之前8216那个镜头实在是太贵了，如果想要8毫米的这个超广角的话，那咱们之前在这个镜头之前可以说是没得可选。但是现在咱们也有这个8毫米超广角了，等效焦距为12毫米。哎，我没想到这个镜头居然还很适合拍摄 vlog。刚好呢，今天这个视频就用它拍吧。顺便呢，给大家看一下使用8毫米放在这个富士的 XS20 上，如果去拍摄 vlog 自拍的话，会是一个什么样的效果。我觉得这个视角效果还是超级震撼的，特别是自拍再加上一些这样造型比较夸张的建筑，拍出来的那个效果呀，真的非常的酷。这个镜头在拍摄 vlog 的时候，它的这个视觉效果实际上还是挺夸张的。那如果我把手放在角落的时候，就会看上去特别的奇怪。但如果把脸放在正中央的话呢，它看上去的效果，我认为就是刚刚好了。如果您想要知道8毫米的这个视觉效果到底是怎么样的，在 iPhone 里边有一个 0.5 的这个镜头，点击之后，您就可以看到这个视角几乎和这个镜头拍出来的效果呢是一模一样的。富士 XS20 呢终于在拍摄了 N 段
vlog 之后呢，出现了过热的提示。今天室外的温度还行，我现在其实是在个阴凉地儿，但是确实室外温度也不是特别的低。我看一眼现在多少度啊？但是确实今天也不是特别的热，29度。大概拍摄了现在有一个多小时吧，并没有连着录，就是前面的这些段呢都是由他拍摄的，那每段之间可能我重复了个3-5次，连续拍摄的时间也还好，已经出现了过热的提示了。所以今天使用 XS20 拍摄 vlog 的部分呢，咱们就可以结束了，回到我的这个 Pocket 2继续来给大家拍。再等一会儿，刚才人稍微有那么一点多，主要是我希望我这个通道前面是比较干净一点的。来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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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只8毫米的超广角镜头，说实话给我的惊喜还真的是挺多的。我没想到它这么的出片儿，居然比我上一期那个18毫米焦段要更出片儿，简直不敢相信。其实等效12毫米的焦段理论上要比18毫米更难驾驭，没想到视野变大了，反而更好出片了，这真的是我没有想到的一点。今天所拍摄这些照片是我在使用这个镜头之前从未看到过的视野，因为我手上没有一个12毫米的等效焦距的镜头，所以这是我第一次通过这样的一个视角去看到这些建筑、室内线条等等。说实话，超出我的预期。这个镜头的体积属于实在是太讨喜了，超广角镜头吧，真的也属于那种出门旅行不带又觉得可能有点后悔，带了吧又真的是很少用，除非是到楼顶去拍摄城市全景，或者是像去河对岸拍摄，这河还不能太宽了，像上次我去 Hudson River 对面用这个拍，好家伙，那建筑那叫一个小，所以也不行。所以超广角镜头还是挺挑景的，不是特别能够出片儿。所以说如果这个超广角镜头它体积太大了，那就不愿意带出来，像8-16就属于我铁定不会买的镜头，因为实在是太大太重而且太贵了。而且8-16它是一个球面镜，这个镜片前面是凸起来的，所以它上滤镜特别的困难，我肯定不会要它，就是因为这个滤镜的问题。这8毫米从它发布的时候我就特别的看重，因为就是它这个身材，您看超级的小，放包里呢也没有什么负担。其实前段时间我出来啊都带着这个镜头了，就是没时间使，因为前面那几个中焦段的镜头呢实在是让人太操心了，测试它们就没完没了，没有什么机会去用它。所以最近呢我刚好抽出时间来决定好好的测一下它，没想到今天还真让我觉得实
实在是太开心了，用起来觉得整个的拍摄过程非常的快乐，再加上它这个体积很小，拿着和放包里边实际上是没有什么太多的负担的。最近呢就是准备测一下这几个广角镜头，再加上腾龙新出的这个1120，我也会顺道给大家测一下。这两个镜头虽然在焦段上没什么可比的，因为不一样嘛，这个是8，这个是11-20，但是呢也希望能够从我的拍摄角度给大家提供一些购买的建议吧。所以之后呢会再用这两束镜头拍摄多一些样片，找一些比较说服力的案例，真正的实际的去使用一段时间之后，再来给大家做这个汇报的工作。感谢收看这一期的追光笔记，我是艾迪，欢迎关注我的频道，咱们一起玩摄影。